台中东海夜市3月发生这起行车纠纷，黑色 BMW 大7猛撞白色 Toyota 车头，起因就是白车的屁孩们先是违停挡住车辆居路，被扒一声后转而持棍棒猛砸黑车，最后换来了碰碰车的下场。目前除了大7车主提告毁损外，台车的承租人也提告大7哥杀人未遂、恐吓等罪，全案侦办中。最近还有网友发文说，有检察官打给车厂说别报废大7，对方车主向屁孩求偿，真的吗？台中地检署襄岳主任检察官郭景东说，检察官没有打给车厂，也不会介入赔偿问题，双方应循民事管道解决。检察官只有指示警员通知双方进行车损估价，理由是要将车损量化，以厘清刑事责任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